的这两位嘉宾，恐怕是我们节目来的史上加一起年龄最大的。我们节目第一次同时来两个四十岁以上的人，对吧？别忘了这么一个，这一次来你好，因为这两位嘉宾呢，就我挺熟，大家对他们俩也很熟，跟屏幕形象很差。有，他们俩的共同特点是半书法，并且他们俩肉还挺坚固的。你是带着啥肉啊？让他们说话，不然就咱俩说了。你敞开你心扉啊。还有个事儿，就是胖哥，我在这里要痛斥他，我本来想念，当面质问他，就是我搞定情侣嘛，然后我就想让他帮我穿一个角色，然后今天在这里见到他，那今天也不是那天。非常的来，那我们看一下我的预告片。
上火了？小哥哥，怎么样？很乏味吗？我想问一下，我的表情，我的这个表情，挺好的呀，都五分。想掐流量，我想练球，但是确实没有那么好。要是有力气，实在就难以。咋的？是不是还有一个你更长的？我是配只是我那那段的。那导演当时他选雪琴演这个，是这个角色本身跟他像？觉得我不知道。你问问。你问问这话我咋问的？这是什么？也陷入沉思。我说这话我得怎么说呢？我说其实好像那时候还挺火的。不然没想到拍拍就出了。原来这个角色，您紧张？我老紧张了，我老紧张了，你快说。原来这角色是魏平安的马，不是很那个。我以为原来这角色早是杨幂的。你不应该想。然后那会儿确实他就特别火，我就记得就印象特别深，他那会儿特别忙，就说咱俩唠一下这个事儿呢，唠不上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跟我哥其实加微信很久了，但是就是那2020年才开始给我发微信。咋加上微信了？礼貌性的。礼貌性的。不是不是礼貌的工作，注意人家。真不是真不是。我讲。你讲我听听。咱俩的版本啊，刚出入注意人的时候，然后我他刚找我去跟他拍一个聊天的视频，然后做宣传这电影。我说为啥会那天加微信呢？我说大哥，你原来就是在微博上是关注我的。还有一天把我取关了，我说为何？我哥说，那我觉得你没啥意思。这个我挺糊的。不是，我在微博上有这种情况，类似的情况会出现，是怎么的？我关注了你，完后呢，我过了很长时间，发现你没关注我。我俩不属于这种情况，反正我有的时候会出现，不属于。把他填满，如果没有人来填满，我自己把他填满。他是不是就演员？他不
其是喜悦的，他就情绪比较慢，他一定是心中有这一面，而他完全没有他一个一面。会有，会有。你看我在上初中的时候，可喜欢喜欢玩。那我也是。一个好的一个笑点让别人抢了，我没办法。对，一辈子输了，对。一辈子输了。这个我也想到了，他先说了。老生气了。我记得我高中的时候有一次画画没接上，给我气的。那语文老师说啊，你一个个，你这学习啊，就不能这努努力吗？你看那上面写什么都是字啊，学海无涯。我们身体啊，老师啊，我的天，打的全全炸了。哎呦，这个对，这句你没接上，我都没接上吧？你哎，对。我气的是我想到了，但我嘴慢了，那更气。对对对对，那更气。我是想不到，就我不是一个那种能接下牙接的特别好的人，我的所有的东西来自于准备。我刚走红那段时间也是上了很多节目，大家说话都很活泼，完事他也认为你也能，但是你做不到，我就写下来，就今天谁说了一个什么，完事我没有接上什么，我在床上想，我说我应该怎么接这个话。我跟我喜欢不一样。我必须要在非常熟悉的人的氛围里才能做这样的事情。那台上老全是老师、前辈、大明星，然后别人也会期待你一出口就是梗。对，但我不敢，根本就他心态，我张不开那个心理心态。对，是的，我觉得就是还是就是那个场不对，所以我确实自己就是他来场。不敢，不是，但是你看，就你刚才说我这句话，今天是别的人坐在这儿，你不敢说这句话，对吧？因为你只敢对我说，今天来的是一个你根本就不太熟的一个前辈，你绝对不会敢说这句话。我就是这样。对了，每个人都是这样。那会儿不是有个梗，那年是2014年拍的一个电影里边，煎饼侠就是去求林更新说能不能帮我客串，林更新说2324不行，25不行，说那就25，不是2025年。哎，每年到了这个煎饼侠就快上映的那几天，网上就有一帮网友说距离林更新有档期又近了一年。我到现在都是时常心情不好了，把以前的电影打开自己看，想一想当时怎么拍的。那会儿煎饼侠拍就没转过日系，没有日系，其实他是棚里面也是熬了一宿，半边龙就被吊在那个树上，当时实在人手太有限，所以呢潘叔就一直在那个树上。专家认识多少时好像得有十几年，肯定有十年了。我觉得你们身上有一种我非常羡慕的那个情谊，就你们在我身上一直有一种群体感，是在我心里是一个。可是这是年龄到了就会有吗？他是要一起经历过重要的事情，对，那个重要的可能还不是甜头，可能是苦头。对，是的。他现在是怎么一个状态？随时有事情。随时一个微信，这是我肯定来。对，这次保你平安，也是我给大潘发一个消息，是不是？班主就是我来，啥也不说。你们俩都属于那种可以清楚的看到简单的路是什么，但都只想走一条复杂的路。那会儿，比如说《煎饼侠》结束了，最保险的是啥？拍《煎饼侠二》，非得弄缝纫机。但缝纫机是非常好。对。我时至今日，我没啥事儿的时候还拿出来看。是是，就是。结束了之后就应该开缝纫机厂。啊。就是非得不干，就是已有的东西不干，一定要弄个新的东西。5年过去了，新的东西来了，然后现在就有点觉得，其实那会儿要是做二也挺好，就肯定能给他弄的也挺好。咱们今天首先要干叫什么来着？突突谈，突突谈。这个是杨幂女士倾情推荐的一项娱乐活动。来，突突。你给我啥来着？我这啥也不能。哎，我这三遍，要给我手术没了。这个底子100个人给咱演。哈你别揍我躺住了。是不是跟那个
印缝纫机那个线是吧？是印线，现在就是印线，先把它扎进去。哦，这么快？咋的？慢。顶顶顶顶一顶，得顶。有那个毛块儿呀。嗯，生成板了，在这边呢。这是板呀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来吧，行，我来一下。哎，谢谢。哎，这两天是不是有点天赋？有干了，你这么能干，再多整两天，我晚上还得干。是，你把这个也都整了。哎呀，还得整，这哪哎呀？这挺无师自通的。哎呀。完了，别了，不行吧？不行了，谁说我手挺准的？呀，出去了，出去了，但是可以薅一下，回去薅啊！哎，行哎，真行！你们要每期都弄一点的啊，真好看。吃饭，咱们吃烤肉啊！啊，然后我给你做卤面啊。好。只要一看那个人走过来，我就开始哭。
哎呀，剧组赶紧的，这个，赶紧造吧，赶紧造。他是我，就是这么十几年来哈、啊，主动求索的，就是说想认识这个人。好、啊，发了个微博嘛。啥时候的事儿？2018、2019年。嗯。那会儿听他说，就真的很。就很想认识他，王天龙微博这个回的，我都上错哪了？我结果没回报。我哥用微博啊，食堂用食堂不用呗。后来是小月月把他的微信给我，那会儿邀毛毛去我们公司看那个吉祥如意，然后那个冬天，他穿了个黑色的呢子大衣，印象很深刻，特别修长，那衣服没白穿。你像这种衣服，给你上节目是自己准备的，还是公司的一个借的？借的，我这有的时候我这饭兜能翻到别人留下的东西，一张名片什么之类的，机票啊、护照啊、台本啊，啥都有。你是一个小人，哎呀，还是小人。我上回也忘拍过自己衣服。我之前啊，有一次借衣服。我回去查，70块钱，搭配五家。哎呀，我要不是毛血旺吧，我这是又没上节目。我才意识到我们是在一个节目了，差点说连家呢。这个节目有来过一个人，再来一个。有、哦，真闲了。谁？马迪。这个节目首先就是从我俩的朋友出发嘛，嗯，这样的人会用尽，用尽，然后又没有人来的时候，就让人来两次。还有你看着出来，没事没事，我是不行，我一考我就这个，你知道吗？我听过，对呀对呀。我有一天在朋友圈里面看到一个人说的想要减肥，晚上咱们建个群，互相监督一下啊。然后呢，今天早上我还给打了个卡，一盘西兰花，很精致的一盘西兰花。我之前你知道有个减肥群，是500人的减肥群，他每天在群里发我的照片，激励自己。他说你再吃你就变成这样，我在我说整个世界都崩塌了。你我觉得这个伤害太大。你怎么知道？别人发出来的。在网上发出来。还有一个事儿，我突然想起来，跟我拍过戏的张子贤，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就是不像是跟别人在一起的时候那么活泼。突然有一天我问他，他说是因为你拍演员录的，是的。会给人压力很大吗？我始终觉得我跟你身上有一些非常相似的地方。我觉得有可能是因为谨慎导致。这样的话，人家会觉得你很介意被人看到自己不好，不好对吧？或者是你很在意自己是不是始终是个体的这件事儿。这样的话，就别人不能冒犯，就会让人觉得距离感不太好，开玩笑。但我在反思，我经过今天，你有反思，非常反思。我反思，我为什么这么爱反思？可能跟成长环境里面缺乏被表扬有关系。那肯定的。啊，有。你现在28，你早就已经被很多人喜欢，并且赞扬。就是我在这块比较缺失，我大部分时候上网一看，全都是就是不是那么友好的。就感觉好像他就活成了20年前我想要的样子，洒脱自在，然后长得好，然后修长，然后唱歌写歌创作。修长修长嘞，我形容一天了，我经常在说的挺好的。没有讲过修长，我不修长吗？挺修长。咱们电影里面，他一上来第一场戏就是他出场的戏，要把他先吊起来，上头吵架了，然后1、2、3正常，非常的绝望的这个戏。关键我的任务还是要吓别人，所以我不能，我要脸上不能轻浮，我反问我哥，你不会突然间把我放下对不对？不会。
他在反复跟我保证说，我不会让你掉下来的这个。然后我的眼睛唰过去。当时跟副教授，那个我们的女的啊，那个就是原谅了我这个心疼我啊，我没事儿啊。副教授，他不可能心疼。现在想想，这也挺有意思的。人生第一次掉眼，就这么那样。那你要演戏，有啥现在是你觉得会有点不太敢去？中枪。啊？为啥？很难演。那个武术指导说我倒地的速度不够快。那是后仰，不是？你要先往前雇佣一下，然后再后仰。我的肢体非常的不协调，你知道吗？像一个舞蹈。对，就是我没有办法做到唰唰然后就倒地。他说你倒太慢了。那个所有动作戏，就是你看到他的逼真，全部都是来自于挨打的那个人，啊，做反应的那个人。就我打他一下，其实我没有什么技巧，但他有技巧。他怎么样就做那个反应，让你觉得特别疼，对，让你觉得力道特别大，就像他说的中枪，你怎么去反应？对，那个更重要，对，比打枪那个重要。对，我最狼狈那会儿跟扇子，我俩拍一个戏，那个戏里面的情节是，追债的，把我俩抓进去，放浴缸里面，然后浇水泥，然后为了不被嚣张，我们里面撒的保鲜膜。但是有保鲜膜之间漏的那刺儿，就渗进去，在那个钟影那儿开了一间那个房间，一个房间一个淋浴，我俩互相协调，我说你来，我说没事你来你的，他现在就是这后腰位啊，都是吧，然后我是这儿，这个位置都是吧，烧坏了啊，就是疼吗？疼，当时就破了啊，特别疼。我在河那儿从桥上跳下去，然后第一遍啪拍完以后，啪我游到那边的那个浮板上，没开机，又上去了，啊！我感觉那会儿比较累了，我吊上去以后，它勒的是这儿，吊上去有点上不来气儿，话我都说不出来，我就一直在动，他们以为我演戏呢，哇，流冷水的，没一口气儿没上来，咔喝一口水，然后我赶紧。拼命往上按二十多，那我歇了好长时间，那个就不想办了，还是有意思的啊。我就是说这个已经快下差不多了。你今天拍那种吃重的戏，一边吊着眼一边中枪，在空中中枪，然后立刻死在那。喝酒啊！哎呀，喝酒啊！拍张照吧。虽然龙哥没来，我得把龙哥的首饰戴上。这张放电话去，我要给我的老板打个电话。
我现在已经到了决定思路的顶，我就这样说，决定思路给孩子这句话。人到一个年龄，都会自然而然的说出这句话。怎么也走到这一步呢？哎，我那个助理小哥，我就脖子老在这包里。你别给我了，不能，我不要，不要，你别给我了，我给你吧。说出去了。非常的有趣味性，然后希望相信大家也会非常的喜欢。这个是回忆清单呀。